好的，那么今天让我们来试着读一下莫言的这一篇《大风》啊。首先说一下这篇文章的来由，我这里选取的文章呢，依然是网络版本啊，我这标注了一个中考版，实际上是大概16、17年，我印象中是四川的某个城市的中考用过了这篇文章，之后全国各地都开始跟风啊，不管是中考也好，这个模拟考也好，还是初一、初二的练习题也好，很多老师啊，很多出题者都会用到这篇文章。这篇文章原作者是莫言啊，但是我这里标注了中考版，说明它是有删改的啊。中考嘛，为了照顾这考试时间，会对原文做一些删改。实际上就这篇文章而言，删改是非常大的。它原文呢不是一个散文，原文是一个短篇小说，应该算小说了啊。这个但是呢，删改之后就更像一个散文，而且这篇文章它的主要故事情节其实得到了作者的背书，也就是我现在可以剧透哈，因为这篇文章太有名了，也就是爷孙俩去推车，然后被风刮的这个把所有的割草，把这个车上的草全部刮走了啊，然后爷孙俩空手而归，这么一个故事，莫言在某个视频中又重新讲了一遍，哪个呢？就是 B 站去年青年节的时候啊，这个放出来的一个视频，是莫言什么给青年的一封信，还是一段话？作家莫言自己亲口说这个故事是我亲身经历过的，把这篇中考文章里边主要故事情节又给重新叙述了一遍，然后他给这个故事很官方的啊，由作者盖章认证的认定了一个主旨，叫做面对困难，面对人生中的挫折和困难，我们大概要坚强不屈啊，至少不要被大风吹倒啊。视频标题就叫不要被大风吹倒啊。这个作者已经认证了这篇文章的主旨，可以说这篇文章算得上是中小学生对莫言最熟悉的一篇作品了。视频里面见到过，考试里边也见到过啊。但是呢，虽然大家这么熟悉，虽然它的主旨已经得到过作者的亲自认证，我觉得还是可以来读一下。主要是其中的一些细节很值得玩味啊。虽然主旨听起来就是一个3年级小学生都知道的啊，面对困难我们要坚强不屈啊，这话这小学初中生快写烂了。但是不同的作家在表达这一主题的时候，会带入不同的个人经历，会用不同的语言去描述，会有不同的有意味的细节啊，我觉得这些都是我们值得关注的，也是我们应该关注的。学语文不能学一个结论，读文章也不能只说抓中心思想，完了什么都不管了啊，这样是学不好的啊，这体会不到文学或者说语言的美感所在啊。我很讨厌有一些男同学啊，一讲到某首诗就说啊，又是表达这个人生苦短啊，又是表达这个要积极向上啊，又是表达坚强不屈，不就是那一套呗？然后就不看了，然后就觉得自己蛮懂了啊。我觉得这种态度是要不得的。今天这个前面稍微废话有点多，我们直接来读文章吧。大风，我家后面有一条弯弯曲曲的交河，沿着高高的河堤向东北方向走7里左右的路，就到了一片方圆数千亩的荒草甸子。这里呢很正常，就是在交代故事背景啊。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他用了一种非常朴实的语言的表述啊，可能是莫言的个人的语言习惯和风格啊。莫言的东西我读的不多啊，我几乎就没读过，所以我不是很好评判。弯弯曲曲的交河，沿着高高的河堤向东北方向走7里左右，哎，有那么一点乡土气息。弯弯曲曲不是什么难词儿，高高啊，东北方向走7里左右，没有用公里啊，用了中国的计量单位，
数千亩的荒草甸子啊，这应该也是一个北方方言。整体语言风格倒还是比较平实的。下面一句也比较平实，每年夏天，爷爷都去那儿割草。我爷爷的镰刀磨得快，割草技术高，割下来的草干净，不拖泥带水。前面非常平静的，又带有一点点口语化的叙述。我最早跟爷爷去荒草甸子割草，是在刚过了7岁生日不久的一天。堤顶是一条灰白的小路，路的两边长满野草，行人的脚压迫得他们很瑟缩，但依然是生气勃勃的。好，到这儿开始，我们可以看到作家又开始显示文笔了，是吧？上次我们读毕淑敏的那一篇文章就讲到过，作家总有一些需要显示他文笔的地方，尤其是在环境描写这样的地方啊，给读者一个印象。这里也是啊，瑟缩这个词也不是什么很常见的词啊，一个瑟缩，一个生气勃勃，再形成一个对比，让这个野草呢显得有点生机啊。这个生机会往下继续延续。爷爷的步子轻悄悄的，走得不紧不慢，听不到脚步声。田野里丝线流苏般的玉米缨儿，刀剑般的玉米叶，刚绣出的高粱穗儿，很结实的谷子尾巴，都在雾中时隐时现，罗列一些植物。这罗列的时候用了一些什么比喻呀，用了一些修饰语呀，整体风格还是偏平实啊。虽然有一些文笔在里面，比如说流苏般的、刀剑般的，带有那么一点书面语文学色彩，但是你像谷子尾巴结实秀出啊，这可能是个农村方言啊，我不熟，都带着一些口语化的色彩啊。可以说在这里是口语和书面语交错着的啊。我们可以和之前讲到的推开小蓝门稍微对比一下啊，和上一次提到的橘红的路灯缠着初冬的雾气模糊的晃着，小胡同像一道灰色的裂缝，静谧地趴在黑色的城垛边，护城河水粘稠地流着啊。这两种同样是卖弄文笔的写法啊，大家可以有一个判断啊，你喜欢哪一个？我不做任何评论啊，作家我没有资格去评论他们的文笔，大家可以看一看你更喜欢哪一种啊，要往哪一种去解读和书写。不管是写作还是阅读，都是一个审美的过程啊。审美的第一步就是找准美的一种类型。我觉得这两种美的类型啊，都值得借鉴和模仿。我们接着往下读，河堤上的绿草叶上挂着亮晶晶的露水珠，微微颤抖着对我打招呼。好，前面两段呢算大背景和小背景。第一段大背景，介绍我们家旁边的景色，介绍我为什么要跟着爷爷出去割草。第二段算小背景，或者叫故事的起因，或者叫故事的开头，就是作者怎么出去的，怎么跟爷爷来到荒草甸子，路上经过了什么。在这个开头中间又插入了一段歌曲。田野里很寂静，爷爷漫不经心地哼起歌子来。一匹马踏破了铁甲连环，一杆枪杀败了天下好汉，一碗酒消解了3代的冤情，一文钱难倒了盖世的英雄。这一段就有很明显的乡土色彩了，对吧？这很明显是一种乡村歌谣式的说法，它的口语化，它的乡土感更重。把
刚才稍微有那么一点文学化的表述，又拉回了乡土一点。整篇文章实际上就是在这个书面语和乡土感中间有一个奇怪的融合。后面一句有一些意思，坦坦荡荡的旷野上，缓慢地爬行着爷爷悲壮苍凉的歌声。爬行着啊，这也是一个卖弄文笔的地方。歌怎么会爬行着呢？为啥这个歌声是爬行在旷野上的？可能是它传播的不远，可能是它传播的不够快啊，这有点违反科学知识，声速都是一样的啊。可能就是说这个歌吧，它没有那么有力气，没有那么有穿透力，毕竟它是一个年老的爷爷唱的，而且它是悲壮苍凉的啊，所以它会显得慢啊。但是其实悲壮苍凉，你从词中能看出来吗？好像看不出来，是吧？好像只有一文钱难倒了盖世的英雄，这稍微有点悲壮啊。那说到底还是有点落魄，都看不出悲壮。这种悲壮苍凉从哪儿来的呢？可能是从爷爷歌唱的方式中来。我们在这篇文章中得不到更多的信息啊，实际上跟删改有关系啊。可能原文中这个完整版中它会给的更充分一些。我们之后争取读一下完整版吧。听着歌声，我感到陡然间长大了不少，童年似乎就消逝在这条灰白的镶着野草的河堤上。这也是一个很奇怪的表述啊，一个很奇怪的细节。首先，为什么听着歌声就能长大？不知道啊。这可能是作者设置的一个核心的意象啊，或者叫核心的矛盾在这里面。这是一个不讲道理的陈述，就是没有人是听一首歌长大的啊，人长大要经历事情。我们老师教大家写作文都知道，说你要经历一件事情，懂得道理才能长大。为什么听了一首歌就能长大？是因为这个歌太悲壮苍凉了吗？还是因为这个田野荒草甸子里面的景色加上歌声啊，这种景这种声音给你一种感觉，给你一种不得不成长的感觉啊，也可能都有啊，这可能也是缺失一些信息。好，我感到陡然间长大了啊，这个长大就很令人费解，就是需要大家去揣摩和玩味的，这个无法用理性去推知啊，不像上一次那个推开第3个小蓝门是吧？啊，我可以跟你拆解啊，这个过程目标啊，什么是长大？长大需要我们去探索未知，这不一样，这是一种 assertion 啊，这是一种断言。这个在现代主义的这个创作中还是很常见的啊，把一个无法用理性表述的事情告诉你啊，直白的说在文章中啊，让你自己去揣摩，自己去体会啊。反正作者就说，我就感觉我长大了啊，长大了是个好事吗？应该是个好事，至少我们总跟学生说，老师总跟学生说这是好事。但是他用了一个不是特别好的词，童年似乎就消逝在这条灰白的镶着野草的河堤上。消逝，长大了应该是个好事啊，但是他又说童年消逝了，似乎又是负面的。那作者或者说我的感觉到底是正面还是负面的呢？这个也需要大家去猜啊，至少到目前为止，作者或者说这篇文章没有给出足够的证据和信息啊。跟着爷爷去荒草甸子割草，听着爷爷唱歌，在这个歌声中，
作者似乎摆脱了童年，似乎进入了成人的阶段。为什么？我们可以提出各种各样的猜想，比如说是爷爷，他感受到了爷爷身上的重担，也有可能是爷爷苍凉的歌声让他瞬间成长了，也有可能是自然环境让他感觉到了天地之大啊，这些说不清，带有一定神秘主义的色彩。我们接着往后吧，然后就开始割草了。他带着我去找老茅草，老茅草含水少，干得快，牲口也爱吃。爷爷提着一把大镰刀，我提着一柄小镰刀，在一片茅草前蹲下来，看我怎么割。爷爷示范给我看，他并不认真教我，比划了几下子就低头割他的草去了。爷爷看来不是一个特别爱教育人的人，是吧？爷爷看来不是一个特别关心小孩的爷爷。他割草的姿势很美，动作富有节奏。爷爷看来是一个割草老手啊，还让孙子教他，他自己割的确实很好，很美，动作富有节奏啊。这里大概是交代了爷爷善于干农活，爷爷是一个很出色的农民啊。当然，跟前面有一定的，跟第一自然段爷爷割草技术高有一定的呼应。我试着割了几下，很累，厌烦了，扔下镰刀，追鸟捉蚂蚱去了。哎，不对呀，你刚不是长大了吗？对吧？啊，这里似乎还有童真呢，还有童趣啊。似乎又没长大，你要真长大了，你跟着爷爷割草啊。似乎又没长大，对吧？这是一个很矛盾的过程，就是一方面作者断言说他长大了，啊，他在爷爷的歌声中成长起来了，但是真到干活的时候，他又不干。哎，这是为什么？又保持着童真，又保持着小孩的那种顽皮，啊，这是为什么？我们怎样用一种相对有逻辑、有理性的方式给它建立起联系来？啊，不要只是觉得说啊，我看不懂，我不知道作者为什么这么写，我觉得很无聊啊。有可能前面的断言是一种氛围上的成长啊，是心灵有一种跳跃和飞跃啊，好像突然间感受到了某种电光一闪，但是他此处又承认啊，和爷爷一对比，能看得出来成长还是需要磨练的。而很显然，在这里的我还缺乏磨练，还缺少像爷爷一样割草割很多年的经验啊。他所感觉到的长大，只不过是感受到了一种新鲜的事物和新鲜的感觉啊。而这种长大和没长大，其实在这里是一种预演啊。第四自然段的长大和第五自然段的没长大，都是对后续要发生的情节的一种预演啊。之后他同样会和爷爷经历难以言说的啊崇高的，用英文讲 sublime 的瞬间，但是他也会表现出他的那种童真，他的那种缺少磨练，缺少人生经历啊。我们接着往下读吧。前面1到4自然段基本讲的是割草，从第6自然段开始，大风真的要来了。不知何时，天上布满了大块的黑云。我帮着爷爷把草装上车，小草像座小山包一样，大堤弯弯曲曲。刚走出篱笆路，黑云就把太阳完全遮住了。天地之间没有了界限，我竟然感到一种莫名的恐惧。好，这里稍微有一点带文采的叙述，黑云把太阳完全遮住，天地之间没有界限啊，语言依然比较平直，但是在这里啊，会给人一种难以言说的恐惧啊。尤其现在夏天，大家应该见到过，在雷暴雨
暴风雨来临之前，天上那种乌云压城的感觉，那种乌云压顶，简直就感觉你害怕天会掉下来，云会砸在你脑袋上，然后把所有人砸死。实际上，作者在用白描的方式，在用极少的文字，给我们述说一种崇高，或者叫 sublime 这个词更准确一点，用英文原文更准确一点，一种你无法触及的、理性无法理解的东西，一种你无法接触到的莫名的恐惧，这就是所谓崇高。它带给你的是一种你心灵的震撼。好，回头看爷爷，爷爷的脸木木的，一点表情也没有。到这里，我们可以稍微停下来分析一下爷爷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了。我们不要用这个答题的那种答阅读题的方式，去用一两个词来概括爷爷的特点。我们试着感受爷爷的特点。首先，爷爷镰刀磨得快，割草技术高，他是一个干农活的能手。然后，爷爷步子轻悄悄的，走得不紧不慢，似乎爷爷又是一个很沉稳的人不是那么着急的，慢慢走。走着走着，爷爷漫不经心地哼起歌子来哼了一些民间的小调，哼出来的歌子悲壮苍凉，似乎又是一个富有经验的、历经沧桑的人。他好像轻松，但好像又不轻松。比如说漫不经心这个词和悲壮苍凉这个词这两个词在一定意义上是矛盾的。如果我漫不经心哼出来的歌一定是轻松的，一定是舒缓的一定是这个有趣的，为什么会哼出悲壮苍凉的歌？这就很值得人玩味。为什么会有那么会漫不经心的哼出这种让人毛骨悚然、鸡皮疙瘩直冒的这种歌声？可能就是年龄使然，可能就是经历或者叫阅历使然。而爷爷并不想培养我爷爷并不认真教我，比划几下自己割他的草。他对孙子似乎没有什么爱似乎不怎么管，或者说这种爱看不出来而且爷爷的脸木木的，一点表情也没有。当他的小孙子感觉天都快塌下来，很害怕的时候，爷爷却似乎很镇定似乎完全不为所动。这是一个怎样的人这是一个怎样的老人？这似乎是一个用铁丝弯成的老人我只能这样去形容他。他干练，他做事很麻利他懒得注意其他的事情，做事不紧不慢，但似乎失去了对身边一切事情的反应只有默默的生活下去，只有默默的拉着车往前行。我们接着往后看，爷爷的这种形象还会接着往下走。河堤下的庄稼叶子忽然动了起来，但没有声音。河里也有平滑的波浪涌起，同样没有声音。很远很高很远的地方，似乎传来了世上没有的声音。这三个声音用的不错这里也是一个卖弄文笔的地方，开始写环境了。而这三个声音呢，用的还是比较巧妙的先说叶子动起来没有声音，河里有波浪涌起没有声音，好像这风不大，但是很远的地方传来世上没有的声音，在你近的地方没有声音在远的地方有一种奇怪的你从来没听过的东西有点科苏鲁那种感觉了，对吧有点理性无法言说之恐惧的那种感觉了。但是这还不是完全恐惧，不是完全的可怕。天地之间变成紫色，还有扑鼻的甘草气息，野蒿子的苦味和野菊花悠悠的香气我很喜欢这一段，我很喜欢这些气味
写完声音写气味啊，用3年级的话来说，这叫五感法，是吧？啊，用相对低年级的话来说，这是调动感官。但是在这里，两种声音，一个没有声音，一个世上没有的声音，形成了一个小小的对比啊，让你感觉真正可怕的东西在远处，它是一个高不可攀的东西。但是这个可怕的东西又让天地之间变成紫色，又吹来气息，各种各样混杂的气息，还有香气。你到底是应该享受这些呢，还是应该感到害怕呢？你到底是应该全身心投入进去，说我要感受这个风呢，还是应该抵抗这个风呢？你抵抗得了吗？哎，这是一个很奇特的感觉啊，很克苏鲁，是吗？好的，我们接下来风的本体出现了，在我们的前方出现了一个黑色的顶天立地的圆柱，圆柱飞速旋转着向我们逼过来，紧接着传来沉闷如雷鸣的呼噜声啊，这句话也写的有点那么个意思啊，有点鹦鹉啄于叫什么必无弃老凤凰枝的那么个意思啊，传来沉闷如雷鸣的呼噜声啊，应该是传来沉闷如呼噜的雷鸣声，对吧？啊，他非说沉闷如雷鸣的呼噜声，在文学上做一个这个主宾的倒装啊，有一定的修辞作用。接着往后，爷爷那是什么？风，爷爷淡淡的说：“使劲拉车吧，孩子。”说着，他弯下了腰。哎，爷爷说话非常简洁干练，对吧？一个字儿都不带多说的，淡淡的说：“风。”都不说大风啊，连大字儿都不带，使劲拉车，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嘱咐。你碰见风了还能怎么办？使劲儿呗，别让风把车吹走了啊，也别让风把你自己吹走了。于是我们钻进风里，听不到什么声音，只感到有2个大巴掌在使劲扇着耳门子，鼓膜嗡嗡的响啊。侧面描写写出风有多大。低下的庄稼像接到命令的士兵一起倒伏下去。爷爷双手攥着车把，脊背绷得像一张弓，他的双腿像钉子一样钉在地上，腿上的肌肉像树根一样条条愣愣地凸起来。风把车上半干不湿的毛草揪出来扬起来，小车也哆嗦。爷爷的双腿开始颤抖了，汗水从他背上流下来，使了很大的劲儿啊！这里有正面，但是以侧面为主，写到了我的感受，写到了庄稼像士兵，写到了爷爷的具体的动作啊，脊背绷得像弓啊，双腿像钉子呀啊，然后腿上的肌肉像树根呐，这些比喻可以说文学意味怎么说呢？比较符合当时的场景，或者说比较有力量啊，整体的这个力量感在这里体现的是不错的。比如说2个大巴掌扇耳门子啊，倒伏的士兵脊背绷得像弓，条条愣愣的像树根啊，爷爷的小腿开始颤抖，小车哆嗦。不管是爷爷的力量感还是风的力量感，都能从这些词里体现出来啊。我个人认为这还是比较相对高级的一种写法。他在选词上面没有故意选特别难的词，没有故意选特别难懂的词，难懂的让人觉得很绕的写法，而是用了一些相对直白的词，有乡土气息的，有口语化的词，但是依然能体现出力量感啊！这就是作家选词的这个厉害所在，他能把控自己的语言风格。然后风过去了，夕阳不动声色地露出来，河里通红通红，像流动着的冷冷的铁水。注意这个铁水啊，铁水不可能是冷的，铁水一定是让人感觉热的啊。为什么是冷冷的铁水？这也是一个矛盾的修辞，比喻加矛盾。
这个冷可能是风带来的冷啊，但是这个铁水也依然延续了刚才风的力量感。延续力量感呢，还有后面，庄稼慢慢的直起腰，爷爷像一尊青铜塑像一样保持着用力的姿势。这个风过去了，爷爷还在那儿盯着啊，这和风做斗争的这个力量还没过去啊，力量感依然很足。我高呼着：“爷爷，风过去了。”他慢慢放下车子，费劲的直起腰。我看到他的手指都蜷曲的不能伸直了。爷爷用了很大的劲儿，而且这个劲儿几乎是撤不回来的啊！就是当你面对这样一个大的冲击的时候，你是要全身心的投入进去啊，投入到后面，以至于风过去了，你还像青铜塑像一样，风过去了，你的手指头伸不直啊！如果我们根据作者的本意，根据作者的解读，把风理解为人生困难的话，那么我们可以这样说，在迎接人生困难的时刻，就算人生困难过去之后，你依然会保持着这个劲儿啊，你依然放松不了啊，你全身的精神肌肉是紧绷着的啊，这个力量感还在延续。风把我们车上的草全卷走了，不，还有一根草夹在车梁的榫缝里。我把那根草举起给爷爷看，一根普通的老茅草，也不知道是红色还是绿色。哎，这句话写的也不错啊。莫言很善于抛这种带有意味的小的表达，这是一个现代小说家的一个很好的素质。你不可能不知道红色还是绿色，天还没有完全黑，是吧？夕阳还在那儿呢，你应该是能看得见的。也可能是夕阳的光比较暗了，看不清楚。但是这种解读就过于现实逻辑了啊！我们用稍微诗意一点的方法来解读，我们可以认为，作者或者说这个我也在风中，也在这场大风中神志恍惚了啊，或者是这个精神不佳了，完全分不清楚颜色了，被这风弄得冲晕了头脑。也有可能是这根草它不重要了，也有可能是这根草它红色和绿色都无所谓了啊，因为他接下来就说：“爷爷，就剩下一根草了。”我有点懊丧地说。爷爷没有接话茬，而是说：“天黑了，走吧。”爷爷说着，弯腰推起了小车。我举着那根草，跟着爷爷走了一会儿，就把它随手扔在低下淡黄的暮色中了。文章读完了啊，但是我们还有任务没有解决，就是这个爷爷的形象啊，我们没有分析完。爷爷似乎是很沉稳的，对吧？爷爷刚才我用了一个比喻，说他似乎是用钢丝儿拧出来的这么一个人啊，但是真正面对这个狂风暴雨，面对困难的时候，他又是如此的有力啊，如此的淡定而又有力。刚才分析了很多他的动作描写，非常的有力量感啊。而在风暴过去之后，他似乎又回到了刚才那种木头一般啊，铁夹木头的那种感觉。天黑了，走吧，又不想说话啊，又回到了那种木讷的、淡淡的啊，这个对什么都提不起兴趣，外界的刺激对他完全没用的这样一种状态。所以爷爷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我们怎么解读爷爷这个角色呢？如果只是把他当做一个面对命运、面对人生困难不屈不挠的老人啊，似乎不能勾画出他的全貌。他的这种不屈不挠，似乎是一种惯性的不屈不挠，它是一种习惯，就是风来了，我们推车吧，啊，赶紧的啊，天黑了，风把车上草全吹了，天黑了，我们赶紧回去吧，啊，草没办法了，他并不感到任何懊恼
他面对风也不感到任何恐惧，他在风中没有被刮走，也没有那种庆幸，他的心中似乎是一直平静如水的，他的生活就完全靠着惯性在生活。为什么会这样啊？可能是他经历过很多次狂风暴雨的洗礼，是他经历过生活中许多大风大浪，最后慢慢磨练出来的这样一种对所有事情的迟钝的感觉。不仅是对孙子迟钝，对风迟钝，风走了他要缓过劲儿来也很迟钝。我们往好了说，它是一种坚强，或者叫坚定不移。我们往差了说，它是一种迟钝，是一种愚奴。而这两者在爷爷身上是相辅相成的，是合二为一的。而看看我似乎长大了啊，在第4自然段的时候似乎长大了，到第5自然段似乎又没长大啊。等我们钻进风里的时候，我跟着爷爷一起顶着风，顶着小车，似乎能跟爷爷一起抗击这个风了。但是等风过去了，我又在那儿找草，在那儿懊丧啊，在那儿有很多情感，有很多戏，是吧？似乎又没长大，似乎又不像爷爷那么淡定。所以我是一个怎样的角色呢？我觉得啊，我个人解读，我依然在成长之中。一方面，我感受到了崇高啊，感受到了命运对人的摆布，感受到了一些无法抗拒的力量啊，不管是荒草垫子，还是这个巨大的风，感受到了大的东西啊，我只能这样来言说。但是另一方面，还没有完全抛弃自己内心的感受，我还想着玩，我还想着懊丧，我还想着要捡最后一根草，还举了半天才扔在这个暮色之中，是吧？他既感受到了某种大，某种威压，又没有失去内心的敏感，或者叫内心的某种情感吧。可以看出，如果你只是从坚强、坚定不移来理解这个文章，很明显是把这个文章理解浅了啊。爷爷和我的形象都是复杂的，都是矛盾的和两面的啊。整篇文章到底想表达什么，我也说不好，因为这本身是一个删节的文章。实际上我看了那个中考题，他也没有问的特别清楚，他只是让你说一说你的看法啊。他这个出题人自己也知道，他节选出来这么一段小说中的这么一段，其实是很难推断出一个很明确的中心思想的啊。而如果你用中心思想的思维去理解这篇文章，无疑是把这篇文章理解浅了。这里边的自然环境无疑是有象征意味的。而这种象征意味，如果仅仅理解为人生的困难，就不够。自然到底象征着什么？我觉得这是一个值得探讨的问题，这也是我可能没法完全说透的问题。它可能象征着这个人生的困难，也可能象征着
命运对人的摆布，也可能象征着你人生中要经历的，不管是社会还是自然的各种各样的打击。这篇文章中的自然和风是一种你无法对抗的力量，你只能保证你自己不被它弄倒了，只能保证自己不死掉。这和上一篇文章推开小蓝门中北京城的那些这个市民生活可以对比着来看，同样是在成长过程中这个周围的环境，一个是城市里的环境，一个是自然里的环境，它到底象征着什么？我觉得这是一个解读的方向。那么这篇文章爷爷的形象，我的形象，自然的象征都勉勉强强多少讲到了，可能有些散。我们争取下一次我们就把这篇文章的原文找出来，莫言的原版的完整的小说找出来。不过这里提示一下，他的原版小说是有一些少儿不宜的内容的是有一些关于性的描写的下一个这个节目可能就不适合少年儿童收听了。那我们下次再见。